家最想看的中日空调制热对比，今天它来了。我们将会挑选100台左右的机器，以擂台挑战赛的形式，在2000到4000、4000到6000、6000以上3个价位段各设定一个擂主。后面的机器通过不断测试数据去挑战它们。机器汇总费时又费钱，希望大家点个赞和关注支持一下吧，谢谢。4000元内的擂主，我们安排的是号称挂机制热天花板的30电机 BZ， 到底是制热神机还是营销？今天专家就替你们好好测一测。由于是新机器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内外机用料和国产的有什么不一样。先把包装拆开。好了，现在包装已经拆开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内机名牌，型号是 MSZBZ12VA， 制冷剂 R410A， 冷媒冲出量860克，安全系数比较高的制冷剂，而且 R410A 的运行负载压力比较大，如果这个机子实测表现不错的话，算是物有所值了。重量是10千克，我们来称一下，重量是10.2千克，没有问题。循环风量制冷630立方米每小时，制热是670立方米每小时。能效比 4.13， 新国标3级能效，没有电负热。制冷量3500瓦，制热量4200瓦。噪音高速41分贝，低速制冷26分贝，制热23分贝。生产日期2023年2月。这台机器呢是我们夏天买的，由于没来得及做制冷测试，所以留到了现在。场地上海三菱电机。面板呢用的是普通塑料，下面呢是它的双层导风板，带4项扫风功能。但是它没有三菱电机招牌的全域慧眼功能，如果要加全域慧眼的话，至少得再加3000。滤网呢用的是银离子抗菌滤网，这个还是不错的，有点作用。不过3000以上的机器都是标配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把内机拆开，看看用料怎么样。好了，现在外壳已经打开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交换器铜管用料多少。铜管长度是68厘米。铜管直径 7.5 毫米，没有采用5毫米铜管。铜管总长度是 21.76 米，和现在的 1.5 匹内机铜管长度差不多，但是用的是7毫米铜管，整体的用料和制热效果会更好一点，冬天制热会更有优势一些。等会我们实测一下看看，焊接工艺看一下，还行吧，没有想象的那么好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灌流风扇和电机。风扇电机用的是涡龙无刷直流电机，30瓦1800转，直流大电机，但是循环风量只有630到670，还是比较考虑用户的舒适度的。这里我要说一下，循环风量越大，其实弊大于优，除非你有特殊需求，不然 1.5 匹的循环风量选600到700的就行。风扇用的是玻纤增强材料做的，这个还是非常不错的，转速高的时候也不容易故障，很多品牌都会选择用再生料来做。风扇长度是 63.5 厘米，直径是105毫米，主板的走线非常规整，焊接也不错，防腐涂层也有。好了，内机就拆解完毕了。用料我们看了一下，制热性能应该会非常的不错，但是是不是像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好？等会我们实测一下看看。冬天制热，国产空调一定要开电负热才能达到日系空调的效果吗？我们中日空调制热对比，4000价位内安排的擂主是三菱电机 BZ。上期我们看了内机，用料确实是奔着制热效果去的，但是空调制热的核心是一台好的压缩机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外机用料怎么样，先把它拆开。好了，现在包装已经拆开，我们来看一下外机名牌。制冷机 R410A 微燃制冷剂，冷媒冲出量860克，重量28千克，我们来称一下，重量是 27.65 千克，少了 0.35 千克。噪音制冷47分贝，制热49分贝。生产日期2023年4月，场地上海三菱电机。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把外机拆开看看。好了，现在外壳已经打开，我们来看一下热交换器铜管用料多少。用的是一个单排12组铜管，铜管长度是93厘米，铜管直径是 7.3 毫米，铜管总长度是 22.32 米。单排的可能你们会说减配了，但是其实你们可能真的误会了。之前我们拆的12年的卖的3800的三菱电机，用料和这款是一样的，只能说三菱电机对于低端机的定位就是这样。焊接工艺看一下，外机的焊接工艺都是非常不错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风扇电机，风扇电机用的是涡龙交流电机，20瓦870转，
卧龙和30电机现在是战略合作，所以很多都是用的卧龙电机，少部分用质谱电机。上叶用的也是玻纤增强材料做的，直径我们量一下，上叶直径是41厘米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压缩机用的是什么，先把隔音棉打开，用的是皮革加再生棉包裹的，2层很厚，但是像格力的话会用原生棉。压缩机呢用的是30电机的龙骨马达压缩机，7.3cc 的排量。虽然国产空调用琳达、美芝、海力 9.8 或 10.3cc 的压缩机居多，但和这款相比应该还是有差距的。这款机器呢和售价5300的 TZ 用的是同款压缩机。TZ 呢我们夏天有测试过，还是比较猛的，也是我们办公室常用的3台空调之一。就上海的天气来说呢，排量是完全够用的，极端天气有待考证。但是它制热能不能超过国产空调？马上我们就详细测试一下。4通阀用的是敦安的，现在是格力旗下。电子膨胀阀用的是3花的，没有采用毛细管。国产3级能效空调用的基本都是毛细管，可能是因为 R410A 的运行负载压力比较大，用电子膨胀阀会好一点。这个呢是电看器，抑制谐波，稳定电源用的。主板呢采用的是倒转方式，铝片散热，这个散热面积还不小，走线还不错，防腐涂层也有。好了，外机用料也还不错，那它的制热性能能称霸4000加微多吗？我们马上开测。